马来传统歌谣中有一首叫做《白鹿白鹿》的，里面竟然隐藏着一个蝴蝶笑语。歌词如下：白鹿为何这么瘦？因为鱼不浮上来。鱼为何不浮上来？因为草太长。草为何太长？因为水牛不吃草。为何水牛不吃草？因为水牛肚子痛。为何水牛肚子痛？因为吃了生米。为何米不熟？因为柴湿了。为何柴湿了？因为被雨淋。为何要下雨？因为青蛙叫。为何青蛙叫？因为蛇要吃青蛙。为何蛇要吃青蛙？因为青蛙本来就是蛇的食物。虽然没有逻辑，难得蝴蝶笑语。